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まさきです。今天我们要来讲一下关于日文文章的阅读方式。日文学一学，就是大家从初级之后要迈向，比方说从 N4之后要迈向 N3的话，通常一开始我们看到大概这样子一段的文章。这样的文章的话，理论上不难，但是问题是说，对学生来说，如果说有些地方还不是很熟的，就会觉得会很麻烦，或者说很难读下去。但是它其实是有破解的方法。我们今天就来讲一下，我们在阅读一篇文章的时候，如何可以让我们更轻松的阅读。嘿，首先大概介绍一下我待会会用的几个符号。如果在文章当中它可以断句的话，我会使用斜线去把它分开来。可是如果说待会有一个句子，它是一个长长的形容词，是形容词的话，我用括号，或者是说使用灰字去表示。我会用灰字去表示。比方说像そうですね。我举例来说，我们就来看看好了。我还是这样标示一下。这个斜线的话是短短的断句。然后括号或者是使用灰字的话，这是形容词的句子。嘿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篇文章。秀吉ゆかりのエピソード，跟他有相关的过去故事。気づきや発想力、アイディア。原则上来讲，这个的话，他只是讲3个形容词，就是说这个人很贴心啊，然后有创意，以及反正有很多点子。那这不是文章，可是看一看。秀吉には这个人呢有一个东西，什么东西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后面有数多く存在する，存在着很多什么呢 ？episode， 它存在着很多 episode が数多く存在する。可是问题是什么 episode 呢？答案是基地に富んだ，充满了机智的 episode。可是实际上基地に富んだ它是一个句子吗？它不是，它其实只是一个前面的后面的形容词而已。所以这个时候，如果是用电脑的话，我会用灰色的字去表示。嘿，那秀吉には到后面一个彼が信長の是丞相吗？我来查一下这个字。信長，信長の信家であった時代から，这也是一个子句。所以说，秀吉他有很多 episode が数多く存在する。从什么时候开始呢？这是一个时间，从他是织田信长城下的时候开始。而且那些 episode 有什么特征呢？基地に富んだ。可是我们这样子去删过之后的话，就会发现说，这边其实好像变得还蛮好理解的。比方说，假设我如果这个时间我会把它用灰色的话，秀吉有很多关于他的小故事。はい。思わず感嘆してしまうような内容に。这个思わず感嘆してしまうような内容に的话，这个其实是一个大的形容词，这是很长的形容词，我就会把它变成灰色。内容に，它的内容当中的话，那些内容当中是百姓出身の秀吉が，这个百姓出身的秀吉，就一般平民出身的秀吉的话，その才智を認められ。他的才能、他的才干的话受到赏识之后，着々と扶持到我个人习惯上，会稍微把它切开来。出世していた事実にも，关于他的这个事实，关于什么事实呢？就是说他不断的出人头地的事实，自然と同じでしまう。他的那些内容让人家不知不觉会去感觉，就是说赞叹的内容的话，里面的话就是说，应该不是那个内容里面，而是我们会对他那些内容，他的那些小故事的内容，以及就是说他明明是百姓出身这样子，可是后来获得认可，然后渐渐就是说出人头地的事实，也会让他自然と同じでしまう。我们会不自觉的话对他产生认同。敵であろうと，即使是敌人，这是一个可以算是一个小小的副词子句。敵であろうと。優れたものには
只要那个人那个对象是一个很优秀的人的话，你把手を差し伸べ，他就把手伸出去。敵を味方に変えてしまうユキチ，然后会把那个敌人改变成就是说自己的同伴。那在这边的话，它其实这整个是一个形容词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换个颜色，灰色。变成说整句话来讲，我们在讲秀吉，秀吉怎么样子呢？前面有一些关于他的叙述，即使对方是敌人，只要是优秀的人的话，他就会伸出橄榄枝，然后化敌为友。叛逆，这是个副词。上辺だけの心地よい人間関係ではなく，他要的不是说只有就是说表面上舒服的人际关系。嘿，上辺だけの它其实也是一个形容词，我们可以说他要的不是只是一个舒服的人际关系。心で，它是靠心，不是靠愛，与对方彼此激荡相撞。人の心を動かすことのできる。你看这边できる它是一个形容词，所以我把它圈起来。できる。人として、男として，不管是身为一个人还是身为一个男人，性のある，他有他的就是说，很独特的个人魅力。性のある，这也是一个形容词。魅力あふれる人物であったのだ。他应该是这么一个人物。はい。母、中の一口に、这是一个时间。はい。秀吉が必死に、秀吉が这是主词，必死に寺に頼み込んだエピソードから。这样这边是一个形容词的时候，我们把它就是说这整个东西合起来是一个形容词。从这个地方。エピソードからは从这个故事一个故事当中，什么故事呢？彼の家族を思いな一面が他关心家人里面的垣間見えるようで，垣間見えるようで，就是我们可以看感觉上来讲，我们可以就是好像似乎可以窥见他很关心、喜欢爱家人的一面。心が温かくなる。皆さんいいですか？用这样子的方式，我们就可以把文章切开来，然后文章就会变得比较单纯一点，然后也就比较好理解。嘿。